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9527。那今天来开端盒开箱的下集，这次来看看运气如何。那我们就从左边开始吧。好，镜头往下。少年游长安集市，上次开的那个还不错，封面款少年游，然后它的卡片做得非常好看，希望不要重复就好。哦，好像没有重复。飞墨亭迷糊工作室，然后这个没有那个，没有做虚显，就只能自己割了。哇，漂亮！这个等一下来看，再来开桃花源记，不要重复就好。好，这是啥？扭蛋吗？没有配件，再来开 Bub。这个真的是有点特别啊。Bub 上次开到两只，然后有一只重复是 BBQ， 但是我想要开的是。这只吧，或者是海滩的这还有、这两只啦，因为这两只的那个衣服比较特别。先来开开看，这个有个配件一直在跑，为什么？我觉得是隐藏版的小狗。哦，配重必来，气死我了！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绝对不是隐藏版。哇，这个头，这个头特别的，头特别，然后也有哦，这个配件，这好像是一个乐器耶，难怪 Bub 这么多人抢，哎，而且他那种比较大只的，他都是在大陆办那个活动，然后你要去排队买，那个在台湾根本没有办法，只能去。抢别人转手的那个价格就有点贵了。哦，又是 BBQ， 这个我就不开了。上次我们已经开过了，给我四只 Bub， 然后三只重复。这个是废柴君的动物园盲盒公仔，开到的是玛莎。好，这等一下来看。它是企鹅吗？还是来开大便？哦，有一只透明的，这只是薄荷雪宝，这个撕的做的好烂，哇，也太大只了吧，让我意外啊！我以为小小只，结果做这么大一只。好，再来开那个台湾设计师的，上次开到了，我要的都没开到。上次开到一个火龙，然后一个雷神还是风神？风神假面猫，果然超没质感，有点后悔买这个。哦，爱心哦，开到了牛郎，这就是牛郎，哇，还有一点细节哦，不错。好，我们来看牙牙家族，看这只是什么？上次是开到乳牛，看一下这只是什么？这只是银牙牙，银色的牙齿。为什么是心理作用吗？怎么感觉有银色就比较重一点？再来开卓大王的，这是卓大王的樱花咖啡店系列手办，然后它也有一个那个保护。哦，他们这次卡片也是做一个比较特别的感觉 ，Cherry Cheese， 然后它的袋子也是特别设计过的。
这次的那个 cherry cheese， 它这个是做手感漆，可爱的可爱的，这个卓大王是可爱的，还有底座哎、欸，好，马上来开 Bob 徽章系列，一般的公仔开不到隐藏版，徽章不知道会不会开到，啊，不好啦。哦，不是，好，再开真实与谎言。咦，哦，黑帮的，好，最后一只，最后一只，希望开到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不好。OK， 好。那这一次的捡漏盲盒开完了，那我把它排出来以后再给大家看。OK， 好，回来咯。那这就是下半部捡漏盲盒的公仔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摆出来给大家看了。那一只一只来介绍，首先就是台湾的设计师盲盒假面猫刘正杰，然后这就是实体。涂漆非常差，都有异色，不亏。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公仔会做的这么没有质感、欸、然后这个是薄荷雪宝，它是一个大便，但是我没有想到这个大便这么大一只，超大只的。然后里面有那个亮亮的纸，还有一些珠珠。它是做走路的样子，虽然是前后脚，但是它还蛮稳的，还不错。然后这是 Bob， 就是不知道什么卡林巴吗？好像是乐器的名称。这只我觉得还蛮特别的，因为这次我从上一集到这一集，我买那个独角兽的福袋，然后有四个 Bob， 我还蛮惊讶的，竟然会有四个 Bob， 我以为可能一个都没有，结果竟然有四个，但是三个重复。但是这只的那个头，它那个做的是手感漆，但是它这个是有点做透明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觉得很特别这一只做的。当然也不能转，然后这是它的一个配件，但这配件不能拿在手上，然后。也没有磁吸式，都没有，就是可能单纯就是摆在旁边。但是这个头做得很漂亮，有点透明的，然后又不是很透，好像以前小孩子玩的那种一颗球用力丢可以弹很高的那种质感，是我觉得啦。然后这个是 Cherry Cheese， 这个是卓大王。这一只的话，它是做手感漆，然后它有个底座。是一个苹果的样子，脚底是卓大王，然后这个是那个独角兽的 logo， 手上拿了一个面包吧，头上有个起司，是做老鼠的样子。他的脸做的有点扁，扁平，他没有一个立体感，就是扁扁的脸。但是他的手感其实好摸的。再来，若来里面的牛郎与子成说。然后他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牛郎的关系，所以有一个爱心跟织女配在一起，这个我就不知道。然后这是牛郎，然后后面有做一个那个斗篷，是挂在这边的。其实应啊，对，可以拿掉，它是可以拿掉，然后是可以扣上去的。嘴巴前面有一个泡泡，好像是鼻子，应该在睡觉，鼻子的泡泡。他头都是做斜的，然后上面有只鸟，又有一个泡泡。这只是牛郎。涂漆的话，这个因为这好像是旧的吧，涂漆的话自然就有点普通。我觉得现在那个盲盒公仔的涂漆是越来越好。然后这只是 mini 杯莫廷长安骑士系列，杯莫廷。然后这一只它做的是有点亮面漆的，就是有点像钢琴烤漆的那种感觉。脸上是他头上有一个这个啦，掉的一个金的那个角，因为我看他图案就是涂
图案就是挂在头上嘛，所以我刚刚就只是随便挂在头上而已。再来是《桃花源记》，咪咪的新国风，风的来信，这一次就做的有点匪夷所思了。他还要做一个这个头套，头套就算了，为什么上面要加这个链子？这个又不可能挂起来。然后不用那个罩子的话，风的来信这一只，哎，后面是有点亮，就是那个亮亮的粉红，然后有点渐层，整只是手感漆，但它就是多了一个这个头罩，但是头罩是有设计过的啦，当然可以把它那个脚可以显露在外面，然后扣起来。但是这个也不可能真的挂在那个什么书包上或什么吧，那有点危险。这头罩万一一掉，那再整只就掉了，难看到不难看。然后最后是三个 Bob 的徽章，没有重复。徽章我上一次开跟这一次开都没有重复。然后这是《真实与谎言》的那个黑帮，然后这两只。这是 SPF 50啊，是不是防晒系数？这只我不知道是什么，这只好像是讲什么帆船的。啊，这就是三个这次的徽章，还有磁铁。其实 Bob 的徽章做的倒不难看，只是我想不太到这个徽章真正的用意是什么，放在书包上还是怎么样？那这一次这一些里面，我还是真的最喜欢 Bob。因为他的头做的太有质感，他那个无法形容，就是很漂亮，透明的头。哎，慢着，玛莎没介绍，废柴君，然后这个是动物玛莎，但是这一只细鹅吗？紫色的。其实这只我也看不出来是做什么东西，但我知道它是动物了。然后抱了一个蛋，这上面是做渐层蓝色跟紫色的，但是它的涂漆其实没有那么好看，没有那么细，有点粗糙，粗糙，有点粗糙。然后它的那个头上的机关跟它的头发是好像有点那种电镀的。蓝色感觉，但当然就是涂漆感觉有点差。然后公仔这边有那个接线的那个摸到还好，不过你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这边有一条线，底下还贴一个贴纸，是一个 QR code。 OK， 那本期端盒开箱下集就开箱到这边结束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、转发，按下小铃铛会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哦。